头先讲到吴志宏老师吴志宏老师会当甲大家一首，吴志宏老师伊要讲的主题是讲，因为咱大气科学嘛，加伫即个地球科学内底，也是咱中小学的即个专业科目，安怎伫学校做浸透式的大气科学教育啊，今仔日主题就是即个，我拄则竟然袂记讲主题。来，咱今日主题就是即个讲风雪雨话大气啥人要讲这个主题呢？咱的生活当中一定会讲到大气科学的一个用词，对无？咱平常时就会讲到起风、唱云、落雨、出坑这个用词一定爱有诶。台语若要现代化，这个用词一定爱有诶。所以咱就讲到即个大气科学是安怎，一定伫咱的教育内底一定爱有法度用台语来讲啊。吴老师伊学经历有即个清大原子科学硕士，师大物理系伊即马伫国中的自然科台语，就是自然科的教师嘛是台语教师即个即马嘛伫高雄市国民教育普导团，请问迄是辅导团还是普导团？怀疑是辅导团本土语文专任辅导员即个高师台语师资专中班兼任讲师捌参加詹文溪电台甲台语文学尹乃基的故事的台语广播剧录制即马主持已经第3档主持因家己学校即个高雄市的国小国中的沉浸式教学计划嘛用台语咧教地球科学今仔日另外一个主讲是吴明峰，吴明峰嘿，你好伊要用台语来讲上新的研究讲咱台湾即两三档啥人拢无风台要来佫有即个澳洲、美洲的即个 heat dome 到底是啥货？伊即摆还佫咧读文大大气甲地理系双主修嘛是东吴大学台语文社讲师嘛是基德汉化组的台文译者刷落来讲我家己等下我会先讲刷落来着即个吴志宏老师佫来着吴明峰我是今仔日主持兼主讲王宪，佮我阿宪就好我要讲的是即个大气科学发展100档咱英语嘛对咧创出一寡新词，像 jet stream、skyline这个词咱台语敢有较水气的讲法敢有较古早味的即个在来词通捡来用我即马伫 UC Davis 做博士后研究员英过伫即个孙耀斌读大气科学博士、台大气科学硕士甲学士捌用台语伫台大气科学系报我的即个硕士论文，抑佫有博士后的研究嘛捌用台语专门刊伫即个牵囡仔手行台语的路的卖种业，抑佫有台文通信即马嘛是即个美国的囡仔台语盘线顶强学团召集人嘛是两个台语仔的老爸。好，咱咧开始真正进入即个主题我今仔日要讲的，就是即个几个大气科学的用词嘛。拄则讲到即个起风唱云唱云到底什么意思？唱云甲上云意思差伫倒位？即头先要讲的刷落来，各位讲到英语 jet stream， 咱要安怎讲？英语的 hurricane， 咱要安怎讲？英语的 skyline， 咱要安怎讲？遮一寡词，咱台语讲有较水气，也是较古早味的讲法。头先讲到上云甲唱云，咱先用一句话来了解
上甲唱差伫倒位？即句话安尼讲，咱甲井水唱互上井，唱互上济哦。啊，过来咱来分拆一下，咱有两个动词嘛，咱有唱甲上。啊，即两个动词拢各有一寡参与伫内底的叫嚣。唱即个动词内底有一个施事者是咱，是咱去唱嘛，吼。啊，搁有一个受事者是迄个井水，咱去唱井水。上咧，上有两个，嘛有两个叫嚣伫内底，一个是主角，主角是啥？是遐个井水，井水上啥物？上井。所以有两个角色，一个是主角，另外一个是所在，所在是迄个井，上井的井是所在。啊，唱井水的井水是受事者。啊，即个唱的受事者，佮拄好是即个上的主角，所以咱讲唱地师上。所以唱魂，先讲着上魂，上魂到底啥物意思？上魂的迄个魂是所在。哦，像上井的迄个井是所在，上魂的魂嘛是所在，所在祈求上魂，就是祈求经过即个魂飞去，也是讲飞去到魂遐，迄是迄个所在，对无？唱魂的魂是受事者，是啥物货？是啥物叫做飘风唱魂？飘风唱魂的意思就是飘风地师魂上天。地书魂上天就是唱魂。好啊，即个若讲伤济，就变做在讲台语法啊，所以咱真紧进入后一个主题，咱讲英语讲 jet stream，咱安怎讲？咱头先会来讲到即个英语风的即个概念 ，wind，英语讲 wind，要毋过英语讲 wind 是袂算一个，因为你讲 two winds 袂通诶，对无？啊，搁来咱来比较一个，因华语讲风有一款算法，因为因会当讲两阵风，对无？啊，咱台语要安怎讲？咱台语风有两款算法呢，是安怎？咱会当讲两阵风，嘛会当讲两江风。好啊，有即个想法了后，咱先莫去想啥物叫做 jet stream。虽然咱即马要讲 jet stream，咱先莫去想即个词到底啥物意思。咱先斗阵来做用台语咧思考的大气科学家。啊，咱先甲即个两阵甲两港，阵甲港即个概念先摸清楚。啥物叫做拄啊有两阵风？咱先看倒手边啦吼。若准讲3分钟前有风，2分钟前佫无风啊。啊，1分钟前又佫起风，到呾佫无风啊。安尼会当讲啥物？拄啊有两阵风，即个时阵袂当讲拄啊两港风，毋对哦，爱讲两阵风。咱佫来看正手边，遐有两港风，啥物意思？就是讲一片土地顶面咧，先看正手边的上顶面，有风。下底咧，嘛有风，啊，毋过中无风咧。一片土地顶面有风，北边有风，南边有风，中无风，对无？安尼会当讲遐有两港风，两港风的意思就是顶面有一个所在有风，另外一个所在有风，因的中无风，安尼叫做两港风。所以阵是时间的概念，啊，毋过港是空间的概念。好，啊，咱再来看。刷下来要讲的这倒手边的图有较复杂啊，啊，毋过我会豆豆啊甲大家解说，因为咱要斗阵来做一个用台语咧思考的大气科学家，咱先看用一个台语思考的这个大气科学家会安怎解说倒手边这个图，吼，咱这是一个北半球的高空的气流场，伊顶面写讲 CWB-GFS， 迄表示是中央气象局的全球预报模式。
遮个写 valid at 一个时间，意思是无锡的初始时间是顶礼拜11月初5，台湾时间早起8点，是安怎讲？台湾时间早起8点，控 UTC，UTC 就是世界标准时，世界标准时控翻点的时阵，就是台湾的早起8点。这是一个观测的分析图，意思是伊虽然讲伊是预报模式，毋过这是预报的初始时间，所以伊是根据观测来做的一个分析，伊毋是预报。这张图顶面，咱先看到中，这是北极，台湾伫遮。啊，这规个图就是你会当看到北美洲伫遮，非洲伫遮，欧洲伫遮，亚洲伫遮，这规个图是北半球。啊，伊顶面的箭头表示方向，风的方向，对无？这个色水表示风速。啊，咱搁看到，咱来比较一个啥物叫做青色？伊讲青色是每秒钟30公尺，每秒钟30公尺，大约就是咱平常时若驶车高速公路的迄个驶伫高速公路顶面迄个速度，每秒钟30公尺。意思是你伫即个图顶面看到青色，就是你伫即个驶高速公路的即个速度。啊，你若看到胶仔色咧？胶仔色就是超过每秒钟80公尺，迄是啥物意思？每秒钟80公尺，差不多就是台湾高铁咧走的速度。意思是你伫即个图顶面看到胶仔色的时阵，你就知影遐个风咧走的有偌紧，就是凭台湾高铁咧走的速度搁较紧，安尼叫做胶仔色。啊，再来讲到，我搁再讲这北半球的足悬的天顶，这到底偌悬？200 hectopascal 是一个气压的单位，咱知影愈悬的所在气压是愈低。啊，200到底是偌悬的所在咧？差不多是3支玉山遐尼悬，3支玉山悬的所在叫做大约就是200 hectopascal。好。好，咱来看顶面，拄则讲风，这顶面是风嘛，对无？顶面有几港即个大港的气流咧，极强的风速超过每秒钟60公尺的大港气流有几港？60是偌济？60是红色，你若看到红色，就是风速超过60的所在。咱先看到日本顶头遮一港，美国的西岸即个外海太平洋顶面遮一港，抑阁有美国甲加拿大的即个五大湖的即顶头嘛一港，拢总有3港大港气流。英语安怎讲 ？There are 3 jet streams whose maximum winds exceeds 60 meters per second。所以咱到当你反射发现啊，咱自头到尾无讲啥物是 jet stream，咱就甲大家讲啥物叫做大港气流有几港，抑毋过咱先莫去想 jet stream，抑毋过咱会使用做一个用台语咧思考的代志科学家，咱就观测到空中有大港气流，啊，咱讲大港气流的时阵，拄好是英语咧讲的 jet stream，所以咱讲 jet stream 就是大港气流，安尼敢有通？好，来进入咱第2个主题，讲先莫讲是啥，这是啥物呢？这是一个人造卫星的分图，时间是1994年8月23，世界标准时02。世界标准时02，就是日头正对东经150度，东经150度伫太平洋顶面啦吼。啊，毋过你甲看即张图顶面，这是日头笑着云，就会显出白白。
啊，若无笑着云的所在，或者是日头光笑袂着的所在，你就看到小可乌乌，还是瀑布。你看遮的云，伊的正手边，伊的东边，遮是毋是瀑布？表示迄是云的影。云的影出现伫东边，表示日头即马伫伊的西边，日头是为倒手边笑过来，表示咱知影日头正对东经150度，这是伫甲东经265的搁较东边。因为云影伫伊的东边，这是啥物天气系统啊？有人要讲看觅无？我即马开放人来甲我斗相共，无人要讲啊？有人要讲看觅，这是啥物？红太啊，风台嘛，系啊，多谢即个郭老师，对嘛？这风台，这风台，1994年的即个 John 的即个风台，伊的名叫做 John，是有史以来路径上长，而且延时上久的一个热带气旋。Hurricane， 无，即个我等下会搁来解说一下。英语 hurricane， 咱安怎讲啊？John 即个 hurricane， 咱先看到伊的路径啊，伊是为即个太平洋的上东边的即个所在开始发展，毋是伫大西洋哦，是太平洋的上东边。伊出现了后，向西边山顶东来到，遮有一条红线是国际换日线。咱会当来看一个英语的记载，讲啥物呢？By crossing the international date line into the Western Pacific, Hurricane John also became a typhoon。就熟悉了，伊讲这啥物意思啊？这句话差不多这个意思啊，因为 Hurricane John 搬过国际换日线，煞变做 Typhoon John。这是啥物道理啊？因为伊搬过一条线，而且迄条线嘛毋是啥物自然的线，迄是人为的线。国际换日线完全是人想出来的一条线，搬过迄条线，怎为一个 hurricane 变做 typhoon？这是啥物道理？这是风台管区的原因。咱先看到这三个管区，北大西洋、东北太平洋、中北太平洋这三个管区，因甲风台号做 hurricane。刷落来，佮看到这个管区是西北太平洋的管区，甲风台号做 typhoon。其他的管区拢甲风台号做 tropical cyclone。而且这个管区的界线拢是人为的，拢毋是真正有一条自然的线伫遐，拢是啥物叫做国际换日线，都是有人决定讲，日头正对的所在，若经过迄条线，就爱换一工。人决定的啦。所以安怎咧？英语讲 hurricane， 咱会当讲风台。英语 hurricane， 咱无论英语讲 hurricane 还是讲风台，咱歹势，无论英语是讲 hurricane 还是讲 typhoon， 咱拢讲风台就好，因为伊即两个词警差伫管区用词无共尔，咱毋免对人咧乱，对无？毋过有一寡所在要小可注意者，咱讲人讲 hurricane 遐个管区所讲的 tropical storm， 其实是轻度风台的意思 ，hurricane 是中度以上的风台。遐个讲热带气旋，遐个讲 tropical cyclone 的遐个管区咧，你爱较注意的，因为热带低气压，抑个有风台拢是热带气旋，英语拢是讲 tropical cyclone， 这两点仔较注意。再来最后一个主题，英语讲 skyline， 咱要安怎讲？照汉字词讲飘线，咁好。咱先看这个影片，这是2019年4月19号。这声音有较大。咱会当看到遮有，这个云盖大，
啊，即个云有人讲这袂输外星人要入侵地球安尼，哦，对，安尼讲虽然讲是有较含啦，啊，毋过真正是看起来介恐怖啊！啊，拄则遐是平哦，啊，即摆佫讲着家己，啊，即摆佫讲着高雄，即几个迄工的天气对台湾足侪所西半部的所在拢诚有影响。这到底是啥物款的天气？是讲有人知影讲即个天气要安怎讲吗？这我都无较，毋知影敢有人知影这要安怎讲？若若无，我会当继续啦吼。这这台语大家会晓讲袂？啊，咱再来看即个影片，这是即摆科技较进步啊啦，咱会当为雷达来看遮个倒位咧落雨，吼，拄则应该片无声哦。拢无声咧，好无要紧，因为伊的声嘛无重要，大家听我讲就好啊。伊就是一寡背景的音乐尔，哦，就是即款系统，你着看着伊敢若有一条红线对无？啊，伊的即条看着红色的所在，就表示咧落雨，或者是甚至是咧落冰雹。啊，愈红就是雨就愈大阵，哦，红红的一条线。啊，毋过红线后壁，遮有敢若有一个芳，较青较黄，就是雨无遐尼大阵。啊，搁较后壁，搁一个红的所在，这到底是啥物货咧？啊，搁看着伊安尼向东山顶东有无？经过平湖边，经过家己，经过台湾山西半部开始就无法行。啊，咱讲一寡数的历史啦。这个物件英语讲 squall line 啥物意思？英语再来有咧用 squall 即个字来表示即款天气。啊，1699年诶，即个航海日记内底的头摆记载，讲迄两段意思就是 a sudden violent wind, often with rain or snow。啊，100当来观测科技进步啦吼，啊，咱甲测讲有真济 squall 摆做线形，啊，加号做 squall line。汉文讲飘线，飘线啥物意思？汉文再来有用飘即个字来表示即款天气。啊，考生的即个说文解字就讲着飘，就是飘色酱包，意思就是即两个字意思相共。啊，伊嘛讲着飘，就是扶摇风也，啥物叫做扶摇风啊？苏名标的即个宗主字讲着讲扶摇，就是上行风也，所以扶摇就是飘，就是啥物意思？就是风向顶面咧吹啦。啊，100当来观测科技进步，咱甲早讲有真济漂摆做线形，啊，甲号做漂线。毋过台文咱会当安怎讲啊？会当讲报线，台语再来有用报即个字来讲即款天气。1704年，1704年诶，王世贞诶《乡土笔记》头摆记载，你看即个头摆记载诶时间，甲英语诶 score 诶头摆记载诶时间差不多哦，即两个吼。啊，伊安怎写咧？台湾风信有他海事宜，风台字列者为报，报速发速止。啊，正2、3、4月发者为报。100当来观测科技进步，咱甲测讲有真济报摆做线形，咱加号做报线。报线。啊，是安怎讲？我讲报线较赢讲飘线。因为即个汉文对台文的关系，就袂输即个拉丁文或者是法兰西文对英文的关系。英文迄当初因嘛会当借拉丁词讲 prosaline， 甚至是用拉丁语来直接讲 procera linea。
吼、啊，也毋过即个 school 才是真正活伫英语生活中的事，啊，共款的道理，报嘛是真正也活伫台语的生活中的事。咱讲报线，较应该讲飘线。有报的字数佫真济啦，即、个夏英大词典，即、个夏英的夏就是厦门的厦啦，下面即个词典有记载讲啥物呢？报头 ，a sudden stormy wind, a heavy gale。啊，报马，即、个马因厦门腔讲马，我一般我家己是讲马啦，报马。The end of a strong northeast gale。啊，总是即个报，无论伊遮的文字记载敢有介正确啦吼，伊无一定讲介正确，迄当阵嘛，的人无一定遐捌，遐遮的即个气象术，啊，毋过报有头有尾哦，哦，啊，咱来甲报即个词扣转来支撑英语的即个 scoreline。安尼嘛会当用咱现代大气科学来互即个报头报尾新的意义。安怎讲呢？这是一个经典的报线的结构，真经典的报线的结构。啊，咱也徛伫即个所在看，哦，咱人徛伫遮，就会看到这是真标准的报线要来的时阵看到的情形。啊，若英国台湾人看到即款情形，会讲啥物啊？要起报头啊啦，要起报头啊！啊，即个报线安怎刷叮当？伊向东向南刷叮当，所以过一段时间了后，毋免偌久10分钟，就变安尼。咱看到即张图顶面，安尼这啥物状况啊？你若人徛伫拄则迄个所在，啊，即个报线刷叮当有无？起报头啊！报头风向前吹，看到遮乌色的箭头，报头风向前吹。而且即个时阵爱看到遮黄色表示有上大雨，甚至是落冰雹。而且遮气压会加悬。啊，这过过10分钟，报中风，这我家己发明的事啦。啥物叫做报中风？这是风会小停。啊，而且雨转细阵，你看到草仔色，就是无遐大阵的雨。啊，而且气压回归正常。过差不多10分钟咧，起报尾。安怎讲是起报尾？咱报尾向后壁吹，你看到遮个箭头啊，而且雨又搁转大阵。啊，毋过遮个风雨阁无像报头遐尼大阵，吼、报尾风雨无遐大阵，毋过延时会较长，时间会牵较久。啊，气压会落低，看到红色的，即个伊遮写 L 就是低气压。报头是高较悬的气压啊，报尾是较低的气压。英语的 scoreline 咱会当讲报线吼，经典的报线为报头到报尾过1点钟左右，而且即个伫台湾是春天上接发。这甲迄当阵王树贞的记载是一致的哦。啊，风雨较强的冷锋面，嘛会准算是报线。啊，报反射会当做中测度对流系统的统称，也就是英语咧讲 mesoscale convective systems，咱台语反射会当拢讲迄是报，因为即个报无一定是线形啦。哦，古早人讲起报头，起即个啥物报，无一定讲即摆一定伫雷达看起来一定是线形。啊，即个黄酸雨方面内底，或者是风台内底嘛有可能起报哦。啊，即个非线性的报是大气科学研究的一个难关啦吼。啊，咱来总结一下，拄则讲到即个上云的云表示所在，啊，上云的云表示即个受事者。啊，英语讲 jet stream，咱会当讲大江气流；英语讲 hurricane，咱讲风台就好。啊，英语讲 scoreline，咱讲报线。好，啊，今仔日我就讲到遮。咱先看大家敢有要问一寡问题，还是安怎咧？我看到有人
拍好啊，多谢。等拢无人要问问题款，还是我真看袂到？我会当问问题吗？好，无问题，来。I say，请问你拄则有讲到讲即个方面的代志啊，冷风有当时也叫做有那是叫出报对不对？啊，这是安怎分？伊是啥物？有即个气温上，还是气压上，还是即个风速会无共款，还是啥物款的情形无共款，所以即个冷风会当叫做即个，伊是还是讲报线甲冷风的无共款是啥物迄？想要请教即个。这是一个真好的问题。报线甲冷风面甲报线吼，有诶冷风面，你若风雨较强诶，会当合作报线。毋过冷风面风雨无一定有较强。抑阁有冷风面一定爱足长诶，伊是一个足大诶冷气团，甲一个足大诶暖气团诶相拄诶所在。所以伊本身是一个足长诶结构。冷风一般来讲，伊诶长度拢有几千公里遐尼长。抑毋过即摆咧讲诶报线无大部分拢无遐长，大部分拢是几百公里尔。所以最主要诶差别是长度、范围影响诶范围，报线诶影响诶范围较细。你讲诶即个范围是有偌长？几百公里，还是几百公尺，还是几百公里？报线诶范围是几百公里，冷风面是几千公里，这就无共啊。好，感谢。你拄则讲到报线诶即个结构诶内底，你有讲伫即个报前是高压诶所在，报后是低压诶所在。伊中间迄个是啥物诶？你就是讲所以伊是一个高压气团，甲有像甲即个你拄则讲到即个方面共款，就是有一个高压气团甲低压气团相交接诶所在去影响诶，是毋是？形成即个报线是毋是？这嘛是一个真好诶问题。答案是我诶解说毋是安尼。因为咱讲气团拢是个咧讲足大诶物件，拢上无嘛有几若千公里安尼。毋过咱看遮，遮有一个比例尺啦吼，遮100公里，伊这高压敢若100公里遐尼快，安尼无够快，安尼无准算是气团。遮诶高压是安怎是形成诶咧？咱今仔日发生时间无够，简单讲是因为雨啦，因为落雨才造成高压。伊无准算是一个气团。伊即个系统完全是靠安尼讲，愈讲愈济。坏伫伊就是伊毋是共一寡遐对流云在山顶动，伊是伫即个上头前诶所在布出新诶对流云。新诶对流云，后壁诶对流云渐渐消去，头前直生出来，所以即个系统会直叮当，是因为头前直有对流云布出来。伊对流云安怎布出来，就是爱靠遮会高压，遮会报头风。简单解说是安尼，伊是家己支持家己诶一个系统。是，感谢。足好诶，感谢。多谢你诶问题，遮个问题拢真好。咱即马时间差不多啊啦，若有问题咱上尾再继续讲吼。咱即马搁甲时间交互拄则讲到诶吴志宏老师，伊要来甲咱讲地球科学教育。我先甲我诶荧幕收起来，我阁袂记安怎收啊。袂使讲话。来好。请问我是住伫美国好。你即个information
我毋知影，你是台湾，你嘛是伫美国，你即马你即个吼，嘿，伫台湾啦吼，你是台湾，还是你伫美国？你还是我人哦，你讲我的人哦，你即马系伫倒？我人伫美国。哦，美国 OK，安尼嘿嘿，安尼好，我知。因为我甲你讲，我当然我想咱即马线上吼，当然我像我即个会较少啦吼，还是要讲一些感触啦吼。即个我头一回听即个演讲吼，我这台湾话是讲了足顺，我足感动吼。啊，我甲你讲一个，我是从早期留学生时来美国足久啊吼。我1960来美国读册安尼吼，互你知者。啊，我30年后吼，转去成功大学吼，工学吼，迄头一回转去。啊，转去成功大学附近有一个远东，大家知迄个后车迄个车站的后壁，就远东百货公司吼，真悬安尼吼。啊，透早倒去遐洗安尼咧看看，无啥人哦。啊，这查某人哦，叫我来，讲你是美国转来吼，我讲你较会知，因为你讲的台湾话足顺，哦，这个话就足像。因为阮来美国30冬，我这台湾人拢无互伫台湾的这中国话、其他话安尼较探面来吼，真正咱讲无相款咯。是足像啊，所以若伫台湾即摆无当听较顺的台湾，但是今仔日吼，即个阿娇姐吼，啊个恁讲的足顺的台湾话吼，我足感动啊！咱是希望讲这台湾，即个台湾话会当继续落去，安尼，我这是一个感触，分享互大家听者，多谢。多谢你的分享，啊无咱即马时间先交互即个吴老师吼。好，各位大家好吼，我先介绍一下，甲我之前有讲过啦吼，我目前是伫高雄市国昌国中，我做老师，我是自然科的老师，我本身是会教理化啦吼，所以地球科学是因为阮伫国中的时阵，阮理化课的老师拢爱配地球科学，我嘛当初是因为安尼，我敢若伫迄师大物理系时阵吼，阮受过一学年的地球科学啦吼，所以咱另外两位吼，拢算是地球科学的专家啦吼，只是讲我本身背景是物理的所以来甲大家学习吧。我差不多3冬前吼，我因为阮辅导团大家可能毋知影即个辅导团是咧创啥，有人听着辅导团讲是毋是迄老师教吼，迄亚森吼心理甲辅导一下吼，迄个较袂迄个郁卒吼。阮辅导团的角色，阮有做做科目吼，阮的角色就是伫咧咱的教育的政策甲教学的实际现场吼，咱要甲迄个教育政策推送去实际现场，阮甲学校甲老师讲，所以阮会办做做演习阮嘛伫甲现场教育实施的困难去反映吼教育部的个教育中管吼，就伊互因知影讲你制定即个政策阮的现场拄着啥物问题你可能较歹实施，你这可能爱改所以阮等于是咧顶面甲下面第一线教师之间的迄落伫咧沟通的迄落媒介所以这是阮的辅导员的角色所以阮做侪科，阮有啥物数学科啦、自然科啦若迄阵阮国中的本土语大家应该知影讲，咱台湾对即项年度开始，咱的国中1年甲高中1年开始有一礼拜一节的本土语的课，小学是已经实施足侪年今年国中甲迄个高中第1冬开始所以我迄个本土语教师的迄个名声原来是今年度开始，无我进前拢是
我是咧做辅导员，我嘛是咧教地球科学，安尼吼，我无就是讲，咱国中吼无本土语的课会当教，上加就是你社团有开尔，吼，伊无正式的科目，所以阮的辅导员足歹找啦吼，足歹找，所以我嘛是互阮校长吼，因为欠人，总扭入去，扭入去第一档吼，我因为我无本土语课，3档时我无本土语课上，我阮上地球科学，我有一件我去上地球科学时，我会记我甲学生讲，老师我即摆在做本土语辅导员咧，无吼，各位同学，咱后节课吼，咱用台语来上好无？吼，学生囝听了足欢喜哦，吼。因毋是做，因其实是有无共迄个，因个欢喜啦。迄个结果我等于备课节吼，我当调青囝吼，就是个名词的问题吼，太济啦吼，就是毋知啥物是标准的，吼，所以你讲像个咱国定讲的沉浸式教学，咱个足侪名词，有人讲浸水式教学，有人讲沉浸个，有人浸团式，吼，这无统一啦吼。所以我后节课我会甲迄个学生讲吼，讲夫妇会无准绳啊，吼，老师讲的无准绳啊吼。结果第一档煞，阮教务处摕一个计划互我。可以教育部一个停止式教学计划，这个计划吼，你申请通过，大家伊会学校偌济钱？伊学校20万，伊学校20万咯，吼，毋是互我20万吼，我一角银个无加杀着，因为迄我爱上的课，但是等于讲我若包这个计划落来。我爱做几学期的，有几学年的，而且我爱甲这20万做20万的工课，甲这钱开掉。我可能爱共校，除了伫班上我用台语上课，我会教材开之外，我爱成立学校的教师的社群，我爱互因对台语的部分，请老师来甲因上课。我爱带学生去校外教学，吼，这拢会当开一条钱。可能大家感觉足奇怪，讲，我迄阵要上一节课，我就惊着，我就毋敢上啊。我是安怎去某这个工课来做，吼，第一个就是我迄阵计划写下来，我是想讲可能袂过啦，吼，个试看卖，吼，若会过吼。我这个人，我这个人散吼，迄若无压力吼，个安尼懒惰吼。若过个吼，个一定爱做啊，结果真正过啊，吼，这个计划真正过啊，是安怎过？因为国中无人申请，吼，阮教授甲我讲哦，讲，我会记起我旧年40间学校，国中国校啊，40间内底吼，国中改成5间尔。个教授佮甲我讲，人你国中申请个准拄煞，你佮申请迄个国中3年啊，就是要毕业吧哦。教育会考的科目，因为地球科学是考试的科目，这个科目会影响因的升学。我也知影，今仔你的班上任何有一个家长走来甲你讲，老师，阮囝台语听无咧，万不伊考无好学校，就问你要负责无？伊讲我做好大胆，我讲教授啊，毋是我好胆啦，是我敢若会晓教这尔啦。
我嘛做想要教迄毋免考试的科目，音乐啦，迄个啥物家政啦，啥物，迄家长也插伊个用啥物台语、客语、原住民，因为迄毋免考试啊，即种爱考试的科目，我知影压力足大，因为我做过教务主任，所以我今仔要简单甲伊讲一下，我是安怎做这个计划，因为你要做即种考试的科目。我迄阵做即个计划的时阵，我嘛想要讲，我毋是要伫我的学校做尔，我希望我安尼做会当用我的即种方式看会当推萨互其他的学校、其他的老师用伫即个较专业的科目，像讲理化啦、数学啦，即种较专业科目，咱要安怎用咱即个临职性教学来做，所以我先互大家看一下迄个公司台语台伊伫我做的时阵，因为我自开始去做，我就决定讲，我要用公开观课的方式。我公开观课的方式，我毋是邀请老师来我的课顶悬，我是甲我的课拍做影片。我甲抛去 YouTube 顶悬，我嘛做丢度我想讲，人咧讲，你这也毋是教偌好啊，你台语也毋是讲了偌好啊，你也毋知影见笑甲伊抛出去，等于全世界拢看会到。我讲不要紧啦因为我本身背景我是理化的我台语讲无好，这是足正常的代志啦讲无好，你甲我指教，你也毋免惊歹势，因为我讲无好，我足正常所以我普条我想讲学生仔会当看，家长会当看即摆你安尼嘛咱甲指导像讲专用名词的部分，大家嘛会当小讨论因为我感觉讲20万这钱真多啦咱若干那我学校2个班尔这肯定搁较浪费所以我这3分钟的是公司台语台新闻，因为伊看到我的迄个公开观课影片，爱主动来找阮校长，讲要入来采访，我先看一下，大家看咱会当讨论一下这影片内底大家看有发觉啥物问题无伫咧高雄的国中、国中有一位吴志宏老师，对这学期开始用台语来教国中3年的地球科学。吴老师调查家长甲学生的意见了后，大家拢无人反对。老师自安尼开始就用台语教地球的知识。7000万年前，菲律宾海迄个板地开始接触到欧亚板地。国中、国中3年10班的学生，对这学期开始，拢是听台语上地球科学课。这是因老师吴志宏的实验。我一节课会切2段，头一段我差不多用9成的台语来讲，后半段我用华语来做一个重点的经历。做老师30人，吴老师讲，伊自细汉厝内就讲台语，毋过用台语上课，伊嘛是第一摆。地球科学是有足侪专用名词，伊查资料备课的时间爱比以前加10倍。毋过上大的难关其实是惊家长、学生会反对。有甲导师甲任教的班级的家长甲学生，拢有甲因安尼亲自说明还有写问卷甲同意书，很难得是家长没有一个反对。洪吴老师更加感动的是，学生拢嘛真主动，台语听甲无的学生会坐起听有的同学边啊，同学拢会斗相共解说翻译。是会有一些地方听不懂，我其实不是完全听不懂，还是可以听懂一些。然后听不懂的地方，我就拿课本出来看一下。本身出来就讲台语啊，所以上课讲台语，所以嘛，因拢
赞成。蛮欣喜的吧，因为这就是上国中的时候就没有什么机会能学到台语。吴志宏老师因为爱耍乐器，嘛捌伫音乐课用台语教乐琴，和其他的老师观课学习。今年伊申请台语浸水式教学计划，佮专工找一班无用台语上课，试验看卖两种教学方式。加在第一摆月考了后，学生的成绩无受到影响。我要说服社会啊家长吼，就是讲恁的囡仔。不但袂因为安尼吼地球科学学无好，而且恁阁会当加学一种语言，啊，这种语言以后对伊出社会，对伊做有帮助。吴志宏讲，伊毋是要爱学生去记课本台语的名词，安怎讲？是希望因惯势听台语，听久就会晓讲，嘛希望互其他的老师参考，未来会当有愈来愈侪老师用台语上课。记者陈家军、赖维做高雄报道。大家等下吼，看一下，大家看了吼，你毋知这段内底你有发觉啥物问题无？我这样做无人反对。也是讲，迄种上课的时阵，老师爱定定去画图，是毋是有一寡概念，一定爱用爱画图才看会出来。如果若讲敢若用讲的时阵，学生可能傻无。好，我迄个记者来的时阵吼，我有甲讲吼，讲你今仔来采访我吼，毋是我教了好。是因为安尼教的人少，这是真悲哀的代志。讲起来是真悲哀，但现实就是安尼。所以我希望有一天，你无人来插我，因为足侪人拢安尼做啊，吼，足侪人拢安尼做。你内底敢有听着阮校长咧讲，用台语上课，佮爱互家长写同意书。我讲啊，正大英语双语的上课啦，你有听过用英语伫台湾用英语双语上课？你爱家长写同意书的，无嘛？做悲哀代志讲，咱现实就是安尼，囡仔听无台语，家长会来甲你回呢。你若用英语上课，囡仔听无英语。家己边仔摸诶，等于补习啊！状况就是安尼，状况就是安尼。但是我拢甲咱诶老师讲，现实是安尼。咱若无法度去，你怨叹也无效啊！你就是去做个对啊！所以，我这个物件，我要做对照诶原因，我就是要用。实际证据，互家长讲，我半做台语，半做华语，我安尼乐意做，所以我较感动的就是，我第一档去做的时候，我找2班，我讲，你排着我对2班吼，迄2班就是爱做，我也袂讲我爱对1班，你个凊彩排，3年啊排2班，迄2班拄接触到迄2个导师吼，甲我讲，是安怎要做这？我是安尼要做，我讲，因会当去会考了会当去旅行啦，我这个计划出钱啦，因遐慢慢接受。第2档我就讲，无我先说明者，万不有老师愿意做的你会当来报名，其实伫我的意料当中，就是讲无人会报名，其实我是要互伊莫开学，总佮像第1档安尼讲，是安怎是我，叫我2档做了我2档第1档的学期尾我去报告的时阵我真感动就是有老师主动找教务主任讲，
愿意甲我配合，就是伊个班愿意来做即个林志学教学的计划。我是感觉讲，你迄落你安尼慢慢做，有人提吼，我甲拄仔讲的，迄毋是咱迄毋叫家长的同意书啦吼。若无同意，你安怎讲伊个无同意，佫有人安尼，迄个学生要安怎？要赶去图书馆哦，迄叫做，因为即个计划是学校通过，佫经过教育局，佫去送到教育部正式核准的计划落来，这无计互你经食的啦。你也袂当讲我学校无爱上数学，我爱经啥物这就是爱做。我迄就是通知书，我无互你晓讲同意无同意的。我家己互你知影讲做即个计划，但是咱袂当甲讲安怎家长讲，你一定要爱同意啊！你要甲家长扑跳嘛是，你嘛做麻烦啊。所以咱个爱用实际做法，就是互家长了解。所以大家若有兴趣你去迄个 YouTube， 你只要拍台语的地球科学，你会当看到我一学年差不多有30几部片，铺伫顶悬。就是我为学期头上到学期尾，我逐节课，我讲我即个计划，我也袂办，我嘛无办啥物活动，我就是逐节课一节，我个录起来。我拄开始做的时阵，我做大心气，我搁甲人讲，我要上字幕，结果人甲我挡，人讲你毋通做即款代志啦，你做即款代志你会外省仔搬戏啦，就是做戏啦做戏啦结果我今年度我开始，我稳上字幕，我无放弃啦但是我无全字幕啦，我只煞重点字幕，而且我今年我第3档我台语的备课我已经足顺，我上过2档啊，所以我今年开始做一件代志，我甲英语掺落。当然我英语毋通讲无好，是足歹啦但是，所以我掺足少诶。但是我讲双语教学的精神就是遮，咱毋是爱讲对，敖讲，咱爱讲，咱就会晓讲偌济，就尽量讲。所以我要互学生仔知影讲，老师英语遮歹，我个敢用英语来教册。恁个台语无论偌歹，恁个安尼讲出来，讲对讲毋对，迄讲了，他会当落去学。语言就是安尼，所以我都感觉咱双语教学的精神个安尼，咱有的老师咱的政策落来有的老师走进去认为讲，我双语我自开始我就甲学生仔讲，我毋是要教恁台语。我教的地球科学，我的原则就是讲，我是用台语教地球科学。我的目标就是讲，无论你的台语的程度安怎，我袂因准你的地球科学的学习有任何的拍算去。台语学偌济，这看人，毋是讲你爱学甲台语安怎，但是。我要互你敢讲，毋是台语学啥，语言互你敢讲。我感觉英语即个物件嘛是安尼，我毋是讲甲偌正确啦、偌水啦，我爱去做双语教学。我家己毋是语言本身讲了对啊毋对，我要家己的是你讲即个语言出来的勇气。我感觉这就是咱爱掌握到这种，这是咱真正式教学甲双语教学的精神伫咧遮所以我大概因为时间短我嘛莫占用着伤济时间大家若有兴趣你会当去我嘛伫
迄个 FB 有成立一个各属各中本土真正是教学的社团，就是希望讲，咱台语虽然人无济啦但是我感觉，咱个爱联合起来，会当甲即种台语教学的精神安尼传出去，所以我今仔个简单报告到遮，看大有啥物问题。我看到有几个人举手，毋过我毋知影谁先举手诶。这边安怎？我无安尼啦，我先看我有着。举手啦。无你先讲好啊啦。好，咱我会使讲啊吼。好，来。OK，吴先生，你的坚持我足感动嘛真佩服你的做法互我想到即个以色列的即个希伯来即马会变做因的国家的语言嘛是足无简单的啦，因为这犹太人几千年来散在世界各国所以因的语言会使讲拢变款去啊。有一个人做免耶夫达，伊按巴利19世纪尾坚持转去巴勒斯坦巴勒斯坦去遐坚持讲，伫巴勒斯坦的人犹太人一定爱讲即个希伯来希伯来迄阵差不多会使讲消失去啊，且主要拢是伫宗教内底利用的尔啦。但是伊的坚持伊倒来巴勒斯坦迄阵以色列还无建国伊坚持的结果呢，起下到种，到我上尾以色列建国的时阵即马希伯来是因的国语啦，而且因拄仔王兄博士伊咧讲即个就是讲你就是一定爱做，伊就会人会愈来愈济啦。我嘛希望讲你的坚持会当引起较侪人的即个回响啦多谢，真感谢恁遮少年人的认真啦，感谢。所以以色列到即马伊嘛还阁咧发明新的即个名词啦，因为这英语嘛是共款嘛，有一寡新的科学的名词拢爱新的嘛，像电脑你讲 computer， 古早 computer 是咧算的尔嘛，但是即马变做电脑嘛，所以新词是一直出来，这无啥奇怪啦所以真感谢恁两位少年的感谢。多谢迄阵有人讲我无课堂无课业无闲甲要死做这20万的工课要创啥？我讲足简单啦我为细汉我小学讲台语迄方法子，到我有一天我徛伫教室，我用台语的教册，我感觉迄种感动迄使我流目屎。我感觉迄种感动阁有价值啊！我嘛足欢喜讲，有足侪老师，因为看着伊也无真正申请即个计划，但是伊看着我在做即件代志，伊开始去无论伊教啥物科目，我本身我嘛无想着，但是我看着足侪老师听着啦有诶人朋友甲我讲伊开始伫咧课堂顶悬开始做即种，我感觉讲我感觉讲做即件代志有哪愈来愈价值所以多谢大家鼓励。多谢吴志宏老师，讲了真精彩真正互人真感动。我
其实啊，我先分享下。插一下吼，我想讲敢会当甲志宏吼，你头拄讲着你的梦魇吼，放咱开讲熟即搭车，多谢。我甲补起，后一个先讲啊，我即摆用迄个，我甲伊连接补起你，嘿。好，咱时间嘛差不多，咱甲时间交互吴明峰。有听到无 ？Hello。有。好水。迄个今仔日吼，我要讲两项主题吼，一个要讲欧洲的活动吼，这等下我大先讲。刷落去吼，我阁要讲迄个风台是安怎最近这2-3冬来吼，是愈来愈少吼，所以吼拢有原因吼，要毋过稍等下哦。好。那安尼，稍等下，我看卖者，我开动感。好。好。好，安尼有看到无？有吼，好。敢有查到画面的什么所在？敢有查到？无吼。嘿。好，刷落来吼，我要甲大家介绍吼，什么叫做热冲效应？吼，这是华语的讲法啊。我等下吼会甲大家讲，什么叫做热冲效应？这咱台湾话吼，这要安怎讲吼？什么叫做热冲效应？吼，但是我先讲吼。你专业的名词吼，无一定完全照华文的翻译，吼，有诶词类吼，我有参考迄个头拄只个王行节摆吼，我诚感谢伊，吼，替我检查一篇，阁有吼，影电视新闻台有一个记者吼，或者蔡有欣小姐，吼，蔡有欣小姐吼，伊就提供迄个热冲效应诶台湾话翻译，吼，我诚感谢即两位，吼。这是我有摕因两个迄个翻译来做参考哦。阁有吼，有诶词类吼，我是有去看伊诶英文啦、华文啦，阁有日本话啦、韩国话啦，越南话啦、闽仔北，遮诶翻译吼，有下咱台湾话若有下迄个台湾话语感我就甲修理卖。我是会翻译的时阵，我会参考做迄个迄个因素。好，刷落去吼，先讲热冲效应伫咧欧洲有啥物款影响？咱先看英国。英国吼东部地区出现40.3度C 即款的迄个足悬的温度吼。全国吼上热的记录，这是全国上热的记录。咱过来看法国嘛嘛是真厉害巴黎出现45度C，这有影我要热死啊！这历史上敢出现3摆足罕见。过来看西班牙慢慢公顷的迄个火烧山，这烧几片这烧足严重的，因为讲毋若热搁打扫，这才是现在火烧山的重点而且有8000人受灾你就知影讲这个影响到底是有偌严重。葡萄牙搁较害1663人互热死，70年来上介严重的，就是即摆迄个做 heat wave 咱台湾话要安怎翻？等下配合才来甲大家配合大家知。蔡维兴小姐是甲这 heat wave 甲翻做小影做小影，因为 heat 就是烧wave 就是影海影的影OK 这个做小影就是照世界气象组织的这个定义，有一个所在就要连续上无5天会上热温度
超过气候统计逐工平均上悬温度5°C以上。这什么意思我大概解释一下。咱譬如讲台北市啦，伊的迄个平均上悬温度超32°，那假使连续5天拢热到上悬37度以上，迄就是最适合用。毋过，咱台湾敢有捌发生过？无，历史还未，未来恶讲，要毋过欧洲当下咧发生即款代志，要毋过这台湾无做，无代表以后无，这就先大家讲个清楚，也快大家拢有咧报，迄差不多3-4个月进前，大家拢有咧报讲，迄个最适合用的迄个材质，特别是咧欧洲，特别是咧美国，遮个人你遮个记者、遮个主播拢咧介绍啥物叫做热冲效应，讲几半波热冲效应要安怎翻蔡微香小姐是甲翻做烧挂效应，啥物叫做烧挂？烧挂迄个 heat 就是烧，挂就是 dome， 等下我会解释啥物叫做 heat dome 迄是啥物恁上山有一个台北小巨蛋嘛，大家拢知影，伊叫做台北 dome， 台北 dome 迄个 dome 就是类似一个挂，啥物迄个挂是安怎会发生？迄参观今日咱介绍的这，我要介绍的这个，迄到底有啥物款的关系？OK，过来是这个烧挂效应，咱台湾话要安怎翻译？是安怎？我阁有迄个应效，因为咱台湾话是较会讲应效，这三个较会讲应效咱讲有应效啦，无应效。所以我等下拢会讲烧挂应效，因为我感觉这较有台湾台语气OK， 好，所以这是讲到今仔日的重点这淡薄仔困难，我先讲咱地球是迄个全世界这个叫做大气环流是安怎出来？我先讲这拢是理论无代表实际状况这理论是安怎咱地球赤道这中地球这个中的迄个做赤道，这大家拢知影。若这个北非还有南非90度的，咱就叫做极圈极圈啦，极圈极圈甲赤道这温度就有差嘛，这温度会造成迄个气压的分布会无共款，咱会讲冷空气伊的气压若是迄冷空气，因为伊的迄个伊会落沉冷空气伊会落沉，伊会造成地面迄气压较悬咱会讲极地极圈的伊的迄个气压会较悬。若赤道因为日头直照伊，直照即只直照，即只就烧空气。你感觉甲不是皮我读好囥做迄间嘞？啥物？你先无关系。我看。我听无伊讲啥。无，因当时甲咱要讲的无啥地带，你继续讲好。因为等下要讲的是要解说是安怎有即个，对啊，我想要讲即个，烧空气就是因为赤道日头直直晒甲烧了后伊的空气伊迄个温度较悬，温度较悬会造成即只空气的直直呛悬，会造成地面的地面就有低气压高气压流位低气压去迄个空气应该讲空气拢是为高气压流位低气压安尼就是有一个循环，因为迄个加站是高气压流位低气压
若因为伊迄个安尼直直留了后，这两个相拄，相拄着了后吼，伊会称悬，伊到对流站的悬顶，伊会搁分开，甲分散了后，搁落倒位过去过去伊个到极地所在了后，搁落定，安尼一个循环。咱大气球甲伊叫做包，这就是一个包，这个理论叫做单包反流，就敢若考虑到气压推导力，气压推导力就是看两只气压的有差偌济，去分这两只差偌远，安尼去看。抑毋过实际上是安尼因为咱地球有地球等压力，地球等压力会造成迄个风半球伊会较偏我正面，南半球较会偏我倒面，而且纬度较愈悬的所在，伊的地球等压力就会愈强。这会造成讲伊实际上是三包反流的这个状况。伊有考虑到气压推导力，佮有地球等压力所造成的影响。你看，这一个半球就有3个包。这两个包的中央拢有一个大港气流，就是头拄只王行先生伊有讲，这个大港气流就是为这个两个包的中央安尼出来。这个大港气流煞咱要讲的拢是温带上主要就是要讲温带这个大港气流。北半球的天顶的悬站有这个大港气流，这个大港气流真重要。这你来看，咱先讲这个大港气流是这个，我想看这个大港气流足紧，伊的迄个特点钟拢牵出差不多130到225公里，这个速度加较紧哩坐火车。这上紧是甚至会当吹到特点钟超过400公里，这大港气流是怎样厉害？这个大港气流为这张图已经看到讲，这个拢是为西边安尼吹，伊拢行弯翘，无咧行坦直的，安尼看起来就袂输一个坡，这个坡形咱就甲号做 Rossby wave， 咱台湾话我甲翻做罗斯比坡啦罗斯比坡华语讲罗氏比坡，这罗斯比 wave 会甲这南边的烧热的空气带位坡轮的南边去，坡轮你要看这坡嘛，这是一个坡，这华语讲坡峰嘛，这台湾话咱叫做坡轮，因为轮就是一个安尼一个山形，一个山，样个伊较无反悬，这是一个类似一粒山，咱叫做坡轮。咱台湾的地名足侪轮来做地名的义轮啦、轮背啦，这做老做坡轮过来就是这个天就是你看这个落落来，这个落落来所在咱就叫做坡天，咱华语叫做坡谷，咱台湾话甲翻较水快，做坡天，安尼较妥当，这坡天坡轮你看。这坡起坡轮这个所在会影响到伊的气压的分布亲像恁头拄则有恁一定有看到讲这坡起甲坡起的这有这个伊迄中央有一个高气压，这 H 就是高气压，这个 L 就是低气压的意思这个高气压是等下咱要讲的上介重要的重点咱先先解说啥物叫做罗斯比坡这个罗斯比坡最重要的伊的坡形嘛无固定伊的坡形要生做啥款，佮有大港气流的风速是要吹到有偌头，咱着爱看伊的南北向的温度推度是有偌大啦。讲较白话，就是你为赤道行到极地，伊的单位距离的关键温差有偌大。这只有公式有无？两只温度差偌济，去分这两只差偌远安尼就去分，安尼就是温度推度照讲夏天的温差是本来较细冬天啦
也毋过咱会看到讲即久咱地球因为有全球暖化的问题，这全球暖化的问题是介严重，全球暖化会造成冰山的氧气了后，伊会佫造成迄个反照率伊会愈来也直直落，伊反照率会开始直直落，伊无冰山若低咧，伊反照率会较悬，冰山氧气反照率就会直直落，这是一个这样这是一个互相影响的。反照率直直落会造成气温会直直夜悬，这是上加恐怖。反照率因为迄个日头迄个伊的能量伊会放射无法度甲反射出去，伊的迄个热量伊会伫迄个地面一直吸收，安尼就是会造成气温的夜悬，气温的夜悬，佫会造成冰山氧气。对啊，这就是一个循环这个循环伫咱大气科学界，这就是一个正面的 feedback。咱台湾就是甲合作北极温暖化，这个暖是啥物对？第8条，第2条啦温暖化加强，正回归的过程，这是一个正回归的过程。好，讲转济，咱会晓看到这张图，咱定爱讲这个高气压是做啥款？这个高气压咱头拄则有讲到，伊伫咧两个波圈的中央，这了有一个高气压，这个咱大气科学界是叫做 blocking high。咱台湾话我是感觉讲塌落就是塌掉的blocking 就是塌掉，伊甲主动作这样，我反说就是应该甲反做塌落高气压，安尼较有家己开啦，我安尼感觉，好，咱接来就是要来讲是安怎有这个这个塌落高气压会造成啥物款的影响？咱会看到those people 就是伊会受到北极温暖化的影响。这个怎么样讲咧？照讲伊夏天的温差本来是较细冬天啦，因过咱大家拢知影讲因为咱头拄仔讲到这个过程温度若凊悬拢会凊到足紧的，伊足紧的，伊嫌纬度较低的所在，迄个凊度，温度若要凊悬若要凊悬，嘛无像北极氧气遮尔啊紧。这就是北极温暖化加强上界害的所在，伊会减弱南北向的温度推度，地球南北向的温度推度，若是变细，迄个温差若变细，会害这个大江气流变甲无动头，这就是比普毋若愈行愈慢，伊甚至佫会冻点这个西风就袂，甚至佫会冻点伊佫会造成就是伊的波形卖底愈来愈弯翘，伊弯翘到袂输是迄个希腊字母的欧米伽，咱较早迄个巴克勒圣经是甲迄个欧米伽或者欧米伽啦欧米伽袂输一个欧米伽即个欧米伽会包即个 H 高气压伊甲规个包起来，迄悬站的塌落高气压会带迄只会冻偌久？5天。冻足久诶！你5天烧甲安尼，迄愈焦愈烧，这流落水，足食力咧，这有影外面热，住迄个住5天，木悬有一寡所在卡袂着就火烧山啦，这毋是无原因诶，就是这个塌落高气压害诶，这个高气压伊就袂输是一个无形诶东顶管，生做安尼啦就袂输一个迄个塌落高气伊就袂输是一个无形诶东顶管伊内面诶空气地，当咧发生即个顶上热点诶时
阵，伊外部的气压吼会直直也悬，伊的规个过程吼，拢会遵照热力学第一定律。啥物叫做热力学第一定律吼？就是先讲啥物叫做内零，内零就是伊所做的工佮加上热量吼，安尼就是内零。热力学第一定律吼，就是讲空气的体积吼，当咧长热压缩的时阵吼，伊的内面变化吼，会边外部空气地所做的工，佮加上过程当中伊所增加的能量。热力安尼内面增加，伊温度哦，嘛会伫即个过程中会一直加悬，哦，这就是黑洞，哦，这就是小挂号。好，讲啊转济吼，啊，佫有一个正，即大家吼，凡说会想到，较袂想到一个所在吼，就是云的悬度。迄云的悬度嘛是会影响到全球暖化，即大家可能毋知啊。照讲吼，咱地球哦，全球暖化哦，会遮尔严重，有其中一个原因就是因为云伤悬。这嘛是一个原因咯，因为因为高气压吼一直咧，啊，逐工拢好天啦，啊，好天的时阵拢会出一个迄个，拢会出迄规片天，啊，若无云，啊，若无就是出即款悬云，即个悬云吼，即顶面拢有写吼，温度较低哦，因为足悬的啊，咱知影讲被愈悬哦，伊个所在就会愈冷。即个悬云吼，温度足冷哦，而且伊佫足薄哦，伊薄甲佫会透光了后，伊反照率就足低啊，伊会害咱迄个温室变效诶变啊愈来愈严重。是安怎？因为伊反照率若低吼，伊会安尼直直透过来即个地面哦，伊个日光底波放射吼，查袂掉啊啦哦。就查袂着，无法度参像低云共款啊，迄个低云佫会用咧反射出去。啊，云的温度吼，若低，地面长波放射吼，迄个互云吼吸收去，即个伊长波放射会互即个云吸收去。伊就是简单讲啊，即个放射无法度透过即片云。无法度去外太空哦，伊就是一直愈来愈热哦。对啊，就是伊较安怎探袂过对流站的即个面顶，地面的温度吼，嘛会愈来愈悬。这就是悬云。咱过来看即个低云吼，这是较温度吼，伊会较悬哦。你头像我讲，人若爬愈悬会愈冷，啊，若悬度愈低所在，伊会较热、较烧热哦。啊，温度较悬哦，厚吼会袂透光哦，因为伊低云吼，拢就是咱平常时可能看到的乌云哦，伊有可能就是有可能就是带去热啦，吼，啊，足厚的啦，伊迄个光，日头的光无法度透过，伊迄个热量吼，会安尼伊吸收去，啊，佫会重新甲放射出去外太空，吼，温室效应效吼，无伊会发得着啊。反照率吼，若悬，日光底波放射的迄个太早会掉。这嘛是会互咱的地面会较无发烧热，就是加在有即个价。云的温度吼若悬哦，地面长波放射会透位外太空去、烧空气哦，就会也伫咧迄个咱地面温度吼，就会愈来愈低亲像这恁大家有看到无？啥物叫做悬云？这就是悬云。咱话翻译吼，嘛是着爱感谢迄个王雄先辈真正到上来做侪悬云吼，主要有3种，即叫做镜积云、
境界魂，这也做境魂，这是境在魂，这拢是迄个你有看到伊特色吼，就是宝悬，反照率足低。这就是是安怎吼？会全球暖化，就是因为缘分出伤济，这是其中一个原因。佫有别项原因吼，要毋过这是其中一个嘛是足重要。好，刷来吼，咱就讲即个统计资料。照欧洲环境署上新的统计资料来看，2012年到2021年这10年来，这全球平均温度吼，你比迄个工业革命进前悬差不多1.11到1.14度 C。若欧洲平均温度吼，佫较寒，伊比即个工业革命进前悬1.94到1.99度 C。拢是即个有史以来上热的记录。目前嘛有袂少研究咧讲即个气候变动，真是会靠到做火烧用，而且未来会愈来愈渐做，会做甲愈来愈久，做甲愈来愈热。我毋则讲咱若要我是想讲要互咱的子孙有一个通好久长保持的未来咱为即运开始就无想过自私，能源就爱较欠的，而且尽量就爱普及再生能源，佫有绿色的经济，减排一寡温室气体，安尼才会对咱的环境袂造成诚大的负担。未来若要发生气候异变的事件，嘛会了较少这是欧洲是安怎？这4几年呢？等下再讲因为时间的关系，我想要讲另外一个，就是安怎最近风台会足少大家凡说会看到这个标题，反正毋知影啥物叫做 ENSO， 这等下我会讲啥物叫做 ENSO。好，先讲这个这张图吼是差不多2020年的时阵啦，大家应该看到有3种无共色水的树，蓝色的这个是无发布警报的，就是中华民国中央气象局无发布警报的，这种是蓝色。若绿色的就是气象局敢若发布这个海象警报的。过来是红色的，红色的就敢若一条，有看到无？就敢若这条，这就是有发布陆上，佫有陆上风台警报的风台，就是敢若这条。你大家拢知影讲最近风台是愈来愈少。这拢有统计这气象局嘛发现当年若7月到10月照讲拢会有连续8瓦，甚至扫来咱台湾平均拢3-4粒3-4粒。过2020年迄年，刚才我讲敢一粒，足奇怪是安怎安尼我毋则想讲就是因为阮有想讲拍算迄年是因为有发生反性英现象啦，因为迄时阵迄个新闻媒体一直咧讲迄年有发生反性英，反性英会影响反射会影响到负载载高气压反射啦因为啥物我要讲反射，因为照高中以下地科课本拢写讲性英甲反性英会造成风台会增强减弱迄个较强的风台，伊的数量会较侪，还是较少还是讲伊风台形成的所在敢会较晚咱台湾，敢会写安尼，拢无写讲风台会安怎行。这真正是最近大家拢想要讨论的所在，就是讲这性英甲反性英敢会去影响到风台的行向而且阮阁有想讲，因为风台拢是安怎行，拢是顺负热带高气压伊的边仔行。我就是阮即组就是想讲，反射就是因为
反性因也是性因现象，会影响着副热带高气压的伊的势力范围，才会造成风台伊的倾向嘛会受到影响副热带高气压的势力范围这有足侪所在通好分析再来我来讲面积就是有偌宽啦副热带高气压的面积有偌宽有偌强啦甚至伊西边的迄个边界我拢会甲大家做一下分析就是因为反性因反射就是会影响到副热带高气压伊的强度副热带高气压无动头自然反射若无就是伤厉害无就是风台行为北边去若无就是一直行为菲律宾甚至是越南华南这类地区就是无来咱台湾我是想讲会研究讲即个研究是看40冬来，差不多是1981年到2020年7月到10月这段时间，写到7月到10月7月到10月是咱风台上热当咧大出，而且佫会影响到咱台湾的时阵，这4个月7月到10月过来就是会看这因素 ，ENSO 就是因素啦。啥物叫做因素？性因南风震动，性因南风震动就是有无共的迄个相，就是英语讲 phase 啊。我等下解说啥物叫做性因南风震动的 phase。干若过来看第2项干若要研究副热带高气压无要去考虑其他因素是安怎安尼因为副热带高气压是一款半永久性的即个大尺度的系统，伊足快的，而且佫影响几啊天，甚至几啊礼拜就是干若要考虑即个因素，咱无去考虑到参像夫妻瓦拉的应效，夫妻瓦拉应效，这就是风台看风台藤原效应佫有即个关站冷心低气压这就淡薄仔深我就无要介绍，反正就是时间甲空间的尺度拢足细条件佫有参像地形这块伊较袂受着时间影响来改变的咱拢甲排除现实咱拢无要考虑就对了佫有咱要我想要分析讲伫咧性因佫有反性因咧发生的时阵，副热带高气压比如讲势力范围，副热带高气压指数这等下我会解说啥物做是啥物意思佫有西边的边界，就是副热带高气压伊嘛有边界这个边界是差不多伫咧啥物所在会出现伫啥物所在我拢会讲伊的变化的特性佫有因的啥怎会发生伊的因端我等下拢要来做要来替大家来开破这淡薄仔深好我先讲我先解说啥物叫做副热带高气压指数这个副热带高气压指数是使用 NCEP N 卡R1这是美国的迄个大气科学的资料即个研究中心的一个单位过来就是伊是用再分析的方式来去看这伊有一寡统计，伊有一寡数据，伊数据的主要拢是用这个来去用这个再分析来去看。啥物叫做再分析伊就是加历史的关系，佫有电脑的模式即款模拟的咱甲两款斗起来资料，现主是这真普遍，拢用伫咧气候分析，拢是安尼用的，拢是用迄个用电脑运算来去
走的哦。这专业资面峰料，面峰歹势者，咱时间吼，即摆有较晚，尤其对台湾来讲吼，所以希望你敢会当小可总结一下，互人有机会通讲我问题这才开始呢。你已经讲半点钟啊吼。对，安尼哦，因为你是讲，我会记你讲半点钟到1点钟，我无想到你赶紧啦。歹势，无甲你无讲互清楚。袂要紧。还是我先讲啥物？做负责再个去指数。我先讲吼，就是简单讲，伊就是负责带过去即40档内平均来去看伊今年伊参与的迄个平均的偏差有偌大啦。安尼就是负责带过去指数，嘛是用个去排除地球暖化的全球暖化的迄个条件，嘛是用个甲排除迄啥吼。就是甲即个范围吼，差不多是北极0度到北纬啦，北纬0度到北纬40度哦。西经180度到西经东经180度即个范围，甲排除伊的迄个500毫巴平均当日为悬度，安尼就是负责带过企业指数，若排除即个全球暖化的状况。好，过来圣婴吼，圣婴嘛是这讲起来过头长。饮料3点4是一个所在吼，第几日？这个所在做饮料3点4，这个所在足重要，因为咱拢会看伊的温度的平均会差偌济哦。伊的平均若是超过0.5以上哦，而且连续3个月5条连续3个月吼，比如讲7、8、9哦，过来8、9、10、9、10、11。11、12，10、11、12、12正月咯，就是连续安尼超过5摆，拢是0.5以上的，就是圣婴。若负0.5的，迄就是反圣婴。差不多就是安尼啦。红色的就是圣婴，蓝色就是反圣婴。这就是红线，就是台湾向外。为外面安尼塞500公里的范围哦，咱以这个范围来做，伊敢有来影响到咱台湾的一个重要的经济哦。有分 TT、NT、ST，TT 就是有扫来咱台湾的，NT 就是直接为北边安尼过去，若南边的这个 ST， 这就是敢若就是为南边安尼行来去，就是敢安尼啦尔，伊就无扫过咱台湾。差不多就是安尼啦。刷来我要讲重点啦，就是发现讲伊最近40档来伊的迄个负责带过去吼，伊的势力范围是一直伸过来咱西边，一直伸过来，面积嘛分开哦。伊会负责带指数的，负责带过去的指数嘛是淡薄仔安尼起来哦。这伊这个嘛是大大有起立的这个趋势有了直起啦。统计资料出来发现讲，反圣婴的迄个负责带过去的指数，伊的平均3.14哦，这比圣婴年的负1.23佫较大哦。好，过来，就是过来看这张图吼，就是这张图就是看伊的 deviation 就是伊的偏差值，甲这个负责带过去的指数哦。这就是经过这个 deviation 是啥物吼？这个 deviation 就是我头拄则有讲吼，要甲全球暖化的迄个趋势甲排除迄啥。结果吼，我就发现讲，
摆拄全球暖化出世了后，发现讲这条出世线是直落的，哦，足趣味的。哦，这反正吼，我就要讲诶，这反正是热力经济影响啦。哦，会互这大气层的迄个平均温度变去较高。哦，对，这地球暖化嘛是一个最重要因素。好，过来就是咱来看，最近吼，这40年来这个平均伊的迄个这500毫巴的平均单位来为温度，哦，500毫巴平均单位来为温度，咱拢只要气象界拢看5880公尺来看这个来看伊副热带高气压的迄个伊的范围啦，哦，我是看这个5880，这个5880正式40年来拢是伫这个伊的平均拢是伫当今133度这个所在。正英年淡薄仔后，差不多也为东边安尼摕，要毋过反省英的时阵，哦，伊会直接伸过来，伸到当今125，迄代表风台开我咱台湾。啊，要毋过吼，2020年的状况更较奇怪，伊是伸啊伤过，伊伸啊伤远，伊嫌咱台湾就甲包入，造成风台行袂到咱台湾。哦，这就是安怎咱台湾最近拢无风台，就是受到即款的因素。哦，伊的迄个我有看到伊的迄个副歌指数，伊的副热带高气压指数吼，甚至吼10.76最厉害。啥物叫做10.76？要看伊的标准差，是6.88，要看超过一个标准差，你就知影这个副热带高气压伫2020年有偌紧。好，过来就是咱来看一个，这就是咱敢会当总结一下？我的理解是安尼啦，就是讲2020年因为反圣婴的关系而且这反圣婴造成副热带高气压伸伤过头，伸来到台湾的顶头，而且这个伊的副热带高气压指数个超过这个标准差足济，对造成这个风台拢无来台湾吼，这就是你想要讲的重点嘛。对。敢有更较重要的物件要讲的？差不多安尼啦。无咱先互大家有机会通问问题吼，因为咱时间已经超过啊。因为我要讲的这两项主题拢有淡薄仔深。对，好，咱先互大家若有机会问问题，安尼会较好吼。好，这大家会当学着搁较济吼。好。来，咱看有机会通互大家问问题无？有人要问无？我先看开讲室好啊。看起来是。等下哦，我先甲迄个画面禁线上，甲禁起来。我看开讲室。看起来是无针对你的问题。敢是伤深？会使对志宏发问无？好，无咱互大家通有机会对志宏发问哈。我是婚姻院长。婚姻院长好。讲海口桥。海口桥。好，来咱互单位先生通问这个志宏问题吼。其实毋是发问啦，志宏拄则有讲到讲，这个校长咧讲要用台语教地球科学，爱得到这个家长的同意吼。切割书迄款的物件，使听起来改成笑话啦吼。因为照我理解吼，这个同意书吼，个目的有两种啊。第一是这个保证这个温书权啦，吼，是毋是安尼吼？像讲你这个保险公司
问即个某某人的即个医学记录吼，迄爱保证伊的温书馆，所以爱同意书。啊，另外一个就是讲要即个伤害切结吼，要保证即个听课的囡仔袂受着伤害，是即个意思吼。啊啊，我较想就想无啦，讲要教囡仔台语吼，某种语言，特别是母语吼，就爱即个同意书吼，这实在是感受足深，啊个袂输讲是一个笑话，啊其实毋是笑话啦，吼、我是有即个感觉，吼、多谢。我回应一下啦吼，就是咱像讲咱伫学校内底吼，咱正式课程7节课，咱学校内底有签同意书的，讲像讲咱上第8节吼，会当互家长含学生讲讲，你会当上第8节，是无爱上，这还是互伊了同意书，吼，可是伊有选择性的，但是这个计划就是讲这无选择性的，所以我迄时校长伊可能较毋知讲毋对去啦，当然伊安尼讲嘛有。就是讲，互大家知讲咱拢互家长，拢有说家长吼来支持这个计划，吼我讲一下，我头2冬吼，我收转来，我其实无互因要讲同意无同意，但是我有互因写意见，就是要互我做参考。我头2冬。收转来2个班，全班拢看8，就是签名尔，吼，表示伊看过啊，签名尔。到今年度我计写的时阵，有2个家长写意见，一个做认同，认为讲足好，另外一个无认同，伊认为讲。教育部塞这个物件是加开钱，无必要，英语较重要。我感觉当然，这种两极的看法啦，吼，两极的看法，但是某一个部分，伊嘛是代表2个部分家长的看法。我讲无毋对，是安怎我做第3单的时阵，有导师主动来支持，敢讲导师甲囡仔真正足兴学台语吼。我是感觉我无即种能力，讲伫咧1节课，互因学好台语啦，吼，互因袂讨厌台语，我就感觉讲足厉害啊啦，吼。我就讲较现实的来讲，就是我计划有经费，我的经费个用钱甲牵就对啦，吼。讲较现实，我甲学生仔讲吼，恁一礼拜听1节课的台语，恁会当补助恁吼会课了去算1工，我3不5时啊，我个买礼物买奖品，吼比如讲有台语甲我回应诶，有当时我也无分啦，我个像迄后期我个全班请，我个讲，这个是咱真正式教学的经费，给请人的，吼，所以这照讲，这是无必要，但是咱即摆要甲伊消息的迄硬拗转来，无法度，所以我个需要这笔经费来化解这个阻挡，有真啊。真正有学生囝仔，伊真正无爱哦，伊认为讲，我个拢听无，你伫课堂顶悬，你讲半节课我听无诶，伊无爱。但是这少数的囡仔，因为我有遮侪好处互因，伊的声音，会去互别个
讲个伊感觉我参加这个计划有好处诶，声音甲含过，所以某一部分伊会化解我咱执行这个计划老师诶迄个主动诶力量，安尼。真正是真感慨哦，这个代志会变安尼。啊，咱也阁有啥物问题无？我敢若阁看到一支手举咧，也是郑良光先生要。我看有咱请教吼，用啥物？你有讲着讲迄个，你会保证讲，即个学生囡仔吼，伊诶成绩无受影响吼。我想安尼敢会讲是要互家长较安心啦，吼，因为甲升学有关系。啊，你用啥款方法来证明讲即个成绩无影响？上简单就是月考诶成绩，因为照讲吼，我无详细讲我诶方式，我甲拄仔讲诶是我一节课了，但是我事实上我每一道月考诶前一礼拜，我伫做复习诶时阵，迄我个大部分用华语，所以即种状况之下，我互老师了解讲，你袂当用讲你听无台语来做即个借口，因为我即摆学囝，毋是讲我用安尼上课，会互学生囡仔听无台语诶地球科学学无好，我是惊讲，迄囡仔家己无读册，结果家长甲骂迄阵，伊煞甲我牵拖落。就讲啊，因为阮老师上课讲台语，我听无，所以我考无好诶。啊，我结果加衰啊，所以我开学我第一还未上课之前，我着找校长、教务主任、教学组长甲两个导师，我拢找来，我甲详细讲互因听，因为家长袂找着我，会找着因，啊，因若毋知。伊袂当回应，安尼我事后我要收煞，个我加了足侪工，所以我爱互因知影，所以因第一个时间伊个甲家长讲，老师安尼上课诶，你还会讲袂完全听无台语，你嘛袂，老师也毋是全台语，我甚至规学期我一半以上是华语诶，吼。因为即种浸水教学，你爱看学生接受的程度。我嘛毋是讲，个硬测几分钟啦。我是开学的时阵，先参观几节课了后，我慢慢进教，看因接受的程度。我学期中我阁会做迄个甲调查，吼，看因接受的程度安怎，我随时做调整。因家长、学生有意见，反映互导师，互我做调整。所以我感觉即个物件尤其伫考一个科目，咱爱做细致，因为咱若做无好并且后摆个无啊，无人敢做啊。所以一开始做拢爱足谨慎安尼。真正是做即款代志，加减拢会拄着困难吼。咱着难关一关一关过。我拄则敢若阁看到一支手举咧米粉圆，无回应，无另外一个明峰。你好，你好。我吼，你的精神确实有影吼，足用心的，我是足钦佩。搁一点就是讲吼，安尼对咱即个台湾即个母语吼，应该我有真信心吧。因为我即摆有当时人伫台湾即摆要找即个用台语的册吼，伫对我就
真正甲介绍安尼吼，多谢，真正你足赞，加油啦！多谢多谢，感谢。无诶，嘿，米粉原问讲，敢是听无伊诶声音？无哦，听无着。啊若无，我即摆佫看着即个，你会用个拍字，会用个拍，有拍字。啊若无咱，真正歹势，咱时间控制了无好势，咱拄则佫看着，在佫一支手举起来啊，叶粉青，歹势，我毋知影你诶名要安怎读。感谢，足感谢明峰伊用足侪时间将遮个字词改做咱诶白话字，足感动诶。我家己本身嘛是读气象诶，我是差不多30-40年前就毕业诶，啊到尾啊无佫继续行气象，是为环工去，佫企业管理。所以呢，今仔日佫特别佫感谢你一个基本诶，一个 refresh 足好诶，感谢。我要讲诶，就是我要请教恁诶，就是讲，伫咱即个Wikipedia， 其实迄内底足侪人伫找资料诶时阵，会去 Wikipedia 找物件，啊，毋知恁用诶遮时间，放伫用甲改做白话字了，恁有试看去 Wikipedia 去遐 post。做咱的闽南语，即马伫 Wikipedia 内底是闽南语的即个部分，所以咱若准讲咱的葡文搁较济的时阵，检采咱的话语就会出现伫较顶面去哩。所以我想要请教恁，敢有用遮的有愿意要去伫 Wikipedia 去遮，甲你拄搭做的遮的文章，也是你遮用甲改过来的即个白话字词，甲伊刻去你顶头放，这是我的问题。好，啊，你问的这个问题哦，足好诶，因为吼，我本身吼有咧创Wikipedia 的评价啊，我有咧我本身嘛是中文 Wikipedia 的迄个巡查员，啊，佮有迄个会体员，这两个拢是管理的，啊，你讲到白话 Wikipedia 这敢会用个写出来迄个文章吼，会用个，要毋过另外一个问题吼，我是感觉这毋是干那我一个人就有法度解决的，因为吼，第一个就是因为 Wikipedia 有一款模板，伊的模板吼，就是伊是着爱摕迄个，我是感觉伊的迄个模板无参像英文、日语还是中文有诶无诶迄个语言哦，伊无法尔啊走，伊无法尔啊走逼，这是其中一个问题。啊，另外就是第二项就是咱拢知影讲伊诶条目吼无讲偌济，咱参像华文伊有足济伊条目，伊出现诶逐个名词哦，伊拢有法度吼，拢是一个蓝色诶字，你知无 ？Wikipedia 若是伊诶条目内面有收诶，伊就是蓝色诶字；啊，若无收诶，哦，伊佫有一个超连结，迄是红字，你点入去后，啥物都无。闽南语白话字 Wikipedia 就是当着即款诶问题，就是讲，你要看一个足深诶名词，你煞毋知影。点入去了，这是伤少啊！你若要写出来有诶无？你上无着几十篇哦。这是我甲你讲，这若要创，迄差不多吼。我咧较乐观咧，差不多一两年哦。这是上介乐观诶，就是明峰，我看你今仔日甲阮分享诶遮诶物件吼，都已经会当囥几啊篇啊。啊，你看到你用遮尔济用心用伫顶面，足感动诶。啊嘛，感谢你啊，要甲你鼓励，佮继续
感谢。感恩哈。借问，等下，我想要借问一下，你是读倒一个大学的大气科学系？我是读文化的。哎呀，你跟我同款。我是你的学姐吗？对啊，我是你的学弟。嘛，也个是我也个是吴婉华，迄个吴婉华学姐。啊，你在番主持嘛？我足久啊，我20届，我第20届。毋过呢，我即马伫美国，我是咧教企业管理，因为我到尾读企业博士，企管博士，所以足欢喜伫遮嘛，感谢两公兄有邀请我伫遮。我台语也讲无真好，毋过今仔日过来上课，实在足感动。看到你用遐尼侪心，嘛看到即个吴老师，看到咱今仔日主讲者。恁3位主讲者遮尔用心，实在是足感动的。嘛感谢每一个台语的前辈，我相信咱台语文会愈来愈进步。而且咱有遮尔侪用心的人伫遮，伫各行各业内底，将咱台语做即个用。免风你较甲我联络，等下咱伫分组咱来联络。我是要就应时间，嘿，感谢。你是用等下，你是加州，我伫加州，我伫圣地亚哥，对，我嘛是北美洲，我是讲线顶的联络方式。好啦，咱即个恁私底下讲啦吼，咱即马看也有即个，我阁看到2支手。歹势。咱先互无问过问题的即个 JR 试看觅。我是简单的咧回应即个开讲式遐吼，有咧讲有出现着乱迄个乱码的问题吼。遮的人，恁可能是恁本身的 computer 无迄个字形吼，恁若去找迄个字形吼，可能就袂有即个乱码的出现情形。以上多谢。我感觉迄是因为我迄个时阵是拍汉了人才有即款问题。安尼。共款的字啦，拍汉了人伊会乱码，若全落甲全汉就无即个问题，足奇怪。竟然我即马我的 computer 是拢好势啦，我是咧怀疑讲因出现乱码吼，可能是迄个字形无装啦。以上多谢。反正是安尼，好，多谢。个另外一支手。以后拍全汉全落啦，安尼才袂有即款乱码。我即马阁看到即个陈雷先生个举手，请讲。多谢我问题其实甲叶女士的差不多啦，我就是要请教3位吼，恁遮咧讲到即个专业名词，敢有整理起来啦？这是一个真好的问题啦吼，即个吴明峰即马讲有啦吼，伊即个 Wikipedia 有做编辑，毋过真正是讲会当讲即件代志是当咧进行中，敢会当安尼讲？咱当咧整理，我嘛希望我家己有搁较侪时间来做即件代志。毋过这是希望是咱拢希望搁得到搁较侪支持来吼。多谢。这方面，即摆时间是有较晚。反正我是感觉大家即摆足主动，这是真好，毋过嘛希望得到其他的支持。若无咱今仔日就先讲到遮，真正是较歹势吼。即个对台湾人、对台湾的时间来讲，真正是足晚。1点啊！安尼咱今仔日吼，咱的录音吼，我就到遮甲结束吼。真多谢3位吼，
台湾是11点开始安尼嘿。OK，感谢你讲遐替阮宣传吼，阮是迄个全美台湾人长老教会妇女会，阮有用一个LINE 的群组，阮伫遐有一个联谊的所在，因为阮望阮的姊妹会当伫遐3甲用8月2来读即个台文的新眼光，所以阮感觉这是真好的一个教材。所以，阮每年开始已经即摆有咧筹备，每年开始，阮会每一礼拜用差不多1点钟的时间，阮会共同伫遐学习，伫遐读安尼。这嘛欢迎因为主要是针对阮遮的妇女的朋友，有的先生嘛拢有对来安尼啦吼。像阮今年嘛是有针对即个关系，阮有办3场的即个会座谈会伫阮的LINE的群组内底，还有即个月嘛较请即个信涵老师来甲阮分享台语文安尼，所以真欢迎兼采后日有时间嘛会当邀请各位台语的前辈伫阮的群组内底来举办即个讲座安尼，感谢。因为我台语毋是足通啦吼，若特别要讲遮个话时阵会去用华语去翻译吼，所以较慢一点歹势。好，安尼分清咱甲找一个时间吼，你来论坛安尼广告一下吼。恁明年要开始的时阵，不要紧嘿。感谢。我甲我若有 poster 啥物，我较请伫遐分享，感谢。其实吼，咱即马迄个咱顶年咱有一个迄个新年的特别节目啦吼。今年拄着拄好是3月12月31啦吼。我本地是有咧要请即个牧师叫做啥物名？苏焕弟啦吼。苏慧弟。苏慧弟，台语伊少年台语佫讲足好。所以我想，你若是用即个咱伊即摆是美国长老教会的迄个亚洲教会干事嘛，吼。所以你若是用咱即个全国的咱台湾长老教会妇女会的名义吼，你去甲邀请，我想伊应该是会答应啦。所以若是讲用即个你用即个时间吼，请伊来讲，顺续来报告广告即个咱妇女会 TPW 吼即个活动，我想安尼效果会诚好啦，毋知敢会当来进行这件代志。因为苏牧师足无用。对，我已经有虾米讲过啊。好。我已经讲过啊。你着家直接邀请就会使啊。是你要到，就是讲阮去合办安尼。是咱若是用即种的即个全美吼。全美遮个 TPW 的名义甲邀请吼，伊迄个义务通做啊，迄是伊的 job 啊。迄就是变做讲，伊迄是伊的普通的一个迄个工作的项目啊。伊介绍我顶礼拜开会，阮开 WTCC 的时阵，伊人伫台湾啊。对。伊毋知转来袂，我也毋知。反正这是伫线顶，所以是伊伫台湾嘛袂要紧啦。伊出来讲吼，我想影响咱会足大。你较看工地啊是啥物物件？工地会当讲，因为我有私下有虾米沟通过即个遮的台语文福音的问题啦吼。基本上伊拢有清楚。伊嘛诚了解吼，因为伊伫北加州迄无迄500-600人，即摆几千人的教会过吼，所以伊若出来讲，我相信会为着要来听伊讲的人会足侪入来。你较顺有机会来了解即个台语文吼，迄个台文新眼光，你嘛会当请碧彤吼，碧彤伊即摆是总编辑嘛吼。佫是教会公布台文版的编辑，
哦，OK，嘿，所以你因为碧洞阮即摆每礼拜五加州时间5点吼，阮已经用即个教材用要几档个啊吼。是，吼，嘿，所以会当请遮来，吼。是，所以若安尼时即个苏惠理牧师伊毋免讲偌长嘛，你若讲一个20分钟诶，迄个会使。剩下看恁 TPW 遮个干事要来讲吼，搁请即个咧编台文新眼光诶遮个干部吼，主要是有迄个一个叫做林美玉，嘿。林美玉伊即摆伊诶即个因是伫一个 Facebook 诶群组叫做迄个白话字台语社啦，你若起来拢会当因不时伫遐用白话字台语社伫遐咧发表各种诶文章吼，含宗教无关系，搁上主要诶总编辑是即个林碧堂，搁一个较早。迄个小王子诶翻译者，迄个曾慧萍，曾慧萍拢嘛有入来吼。三五是迄个香港人嘛会入来安尼嘿。迄个黄浩庭，歹势，因为我进前伫线顶，就是共一个时间伫斗教，即海外迄个Costa Rica 诶，即个华语诶部分，因为即几礼拜拄有我有休困，所以我今仔日较紧入来，所以拄有附着即个大气科学诶即个物件，足歹势，我毋知影要安怎读即个今仔日咱诶主领诶教授诶名是王幸啦，王教授，足感谢你足专业诶物件，所以听了足清楚，搁足感谢你诶分享，确实学习足济吼，所以你伫 UC Davis 嘛，即摆抑搁伫 UC Davis，其实迄个 Davis 是阮兜诶 Davis 啦，阮诶职工组去遐开拓诶所在，所以号做 Davis，我嫁美国啊。所以我号做 Davis， 我到尾较知影讲迄个 Davis 是阮的 Davis。嘛有机会你倒来阮第二个当来佚佗，我足爱佚，所以你若有来，欢迎你来，呀。好，今年有。你嘛伫群组内底嘛吼？你嘛伫群组内底吼？照讲是有啦。有我有甲伊加入去啊，迄个王兴哈。伊若你若写伫咱即个Messenger 诶群组吼，伊去遐看伊就找会着，好，你写伫遐伊找会着。你毋知有加入巴比酒台湾人台湾人教授学会无？我也毋是教授啦，歹势，我也毋是教授。你若有伫遐教册，敢毋是你 postdoc？ postdoc 做研究啊 ，postdoc 就会使啊，有 PhD 就会使啊，欢迎。不要紧，我甲你联络，因为我即马是阮总会诶秘书，好，欢迎，遮尔优秀诶，哇，有够好。足感谢连光兄恁用足济时间吼，实在是对袂着，阮就是伫遮都懵懵做较细所在加减会当杀，就尽量去杀安尼。所以阮已经是咧杀讲阿嬷诶话啦，吼，毋是讲母语啊，吼，所以毋是讲妈妈诶话，是讲阿嬷诶话啊。阮诶一位嘛拢足愿意吼，甲即个时间，甲即个精神放伫迄个顶面。嘛感谢大家吼，即几年我看连光兄安尼，遮用实在是足感动诶。阮实在是无遐尼够力啊吼，就会当用恁研究出来结果是上好。毋通安尼讲吼，我真歹势啦吼，这是逐个人诶努力啦吼，主要是看着俊玉兄出发，主要是我是感觉讲即马吼，台湾有一个。袂输讲台语安尼变做一个较流行吼，变做真侪少年人足主动想讲要学台语讲台语吼，这是算做一个正面的趋势啦。
无咱搁外努力嘛无效。你看 Meta 嘛，已经用即个英语加咱越南语诶，即个对，就是会当对翻译有无？ Yeah。这是用那真好诶。毋过毋知伊要甲即个台语带去倒位。毋过我愿望讲，毋是干那用越南语，是用咱台语诶，即个口音用即个做即个字库伫内底安尼有影足感谢，就是拄好咱迄个工程师是台湾来诶囡仔，所以愿望若准讲有各行业会当将因诶即个专有名词啥物诶，像诶拄当明峰讲诶，讲有一个甲变做是迄个blue line 莫是迄个red line 安尼所以若准讲文章有愈来愈济，愿望后期学生咧学习是较要找资料有哪较好找安尼嘿。我敢会当迄个甲大家报告一寡好消息就是讲拄则迄个陈先生，迄个 FB 迄个陈先生本地咱遮有一个朋友叫做襄阳有甲伊联络，伊讲伊嘛真愿意会当来即个迄个咱的论坛来讲毋过伊迄牵涉着因公司 Facebook 的一寡迄个规定所以伊无方便讲伊跳出来讲我就是 Facebook 的即个咧主持台语的计划。毋过咱若是讲用着讲，比如讲去规划一个节目比如讲要安怎利用科技来帮助即个台语的发展这就含因公司的这就无关系，就袂要紧嘛而且其实即道 Facebook 用的这后壁这科技是咱不是入论坛来咧参加的一个廖元富教授伊后壁用伊的资料啦所以即个伊所捡到这个语音库拢是伫台湾去捡的啦所以毋知叫做啥物，叫做 TAT 嘛TAT 就是迄个 Taiwanese Across Taiwan， 所以伊是用无共款伫台湾各地用无共款的腔口来咧运作的，所以你若检测，你若去泉州啊去漳州的人来讲泉州腔漳州腔可能会含台湾的泉州腔漳州腔小可无共，所以我是无较反射伫漳州的人，若讲还是讲泉州的人，因要来用即个反射声认袂出来嘛，有可能啦这技术问题可能我会记白话语甲拢是讲爱写下问音，对无？对，下问音含咱即摆嘛是有小可无共，所以迄是无共款的 subject 啦佮拄则讲到迄个闽南语伫咱 Wikipedia 闽南语遐问题我昨昏拄好含迄个来乐会的会长迄个会长啥物？迄个副主副主医师伊咧讲即摆文化部已经正式讲要用台湾台语所以伊伫遐咧协调教育部遮个代志，所以应该是照伊讲起来，伊感觉讲足乐观就是讲到尾即个闽南语会变做台语即摆就是讲到尾咱遮个物件要伫国际互人承认。第一，主要就是讲，咱台湾的政府爱有支持嘛第二个就是讲一寡国际的标准咱爱伫台语找到一个位，譬如讲伫 Wikipedia， 咱即摆是分类做即个闽南语嘛要用啥款方式，较会当讲伫 Wikipedia 顶头正式会摕到一个台语的位置这个可能爱搁努力嘛，大家爱来斗想看觅安尼所以我是咧甲像讲昨咧含迄个福助兄咧讲的时阵伊就足要紧，伊就随走去迄个即摆迄个台乐会有一个新的网页嘛所以伊就去迄个网页伊就是伊的网页是用全罗写的你全罗写你甲伊
select，就是甲 highlight 起来，啊，你甲 right click 起来，伊有几个选项，其中一项就是 Google search， 就去甲伊 search with Google， 你甲 search 起，大部分的名词拢已经会当找到答案。伫网络拢用白话字去 search 就有啊。所以即摆是算说讲还阁正 infant stage 啦毋过我相信，咱阁过5冬10冬转来看我想迄个面貌会真不止啊无共。因为即摆落去伫线顶呢毋尔干若讲会当有文字啊，伊阁会当有图啊，甚至阁当阁有声啊。所以这是对这科技免咱来帮衬台语即个议题，咱还阁有足济通讲，足长的路通行啦。好，安尼今仔日是毋是若无人要讲，咱是毋是今仔日要到遮结束？我过5秒钟啦若5秒钟拢无人讲，咱就停起来咧。要讲的你就家己发言就好毋免举手啊。好，安尼无咱今仔日到遮咱后礼拜台湾时间11点再会。再会。谢。非常感谢。感谢大家。